14岁，我很喜欢唱歌，因为当我唱歌的时候，我好像忘了所有烦恼的事情，而且感觉到很快乐。我的家人很支持我去唱歌，然后我个人很喜欢闽南语歌曲，因为我觉得闽南语歌曲有另外一种味道和另外一种感觉。很开心能够进入到决赛，来到台湾的舞台，因为我的梦想就是能够站在真正属于我的舞台，让更多人欣赏我的声音。将寄半暝雨声，将阮的心占去，无你相拥，无别人相心情，让我无比的狂。才知影寂寞的名单已经有我，一首错落的歌。是会当，你留予我的痛，每日连线，骗我你已经看透，亲像透底在看，才知影已经白头长，良心话。爱到会惊，感情的心肝像梦山。在新加坡的海选呢，不好意思，就是小弟呢当评委。好，我刚才还在问奶哥说，万一新加坡的选手如果唱了30秒还是没有人亮灯怎么办？我说这不是很没面子的事情吗？真的，我真的很担心啊。现在太棒了，屏幕一开，人走出来，他越唱越好。他刚开始呢，其实我有一点犹疑，就是他的声音有一点虚。嗯，可是呢，我很开心他。今天是唯一一个越唱越好的哦，是唯一的一个，对，他是照着越唱越好。我们要听一下那个陈飞，你怎么跟你跟雅莎差不多同时按灯啊？你的标准在哪里？那么早按灯？我怎么觉得秀萍是成相识呢？哦啊，你是参加六届吗？你有参加过吗？参加过，几届参加过？第三届的时候。那跟大家介绍一下，你当时第三届的成绩是？第四名，对，我好奇，我按灯是担心，万一老师没有按，然后把这么优质的选手给他溜走了，淘汰了，没有机会了，怎么办？好，恭喜今天先过关了，加油！谢谢。